你也可以找到这样的幸福。干什么？要送给我吗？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郭富。嗯，你经常来札幌吗？一周只一次吧。这样，作为谢礼，我带你到札幌转一圈吧。哎，我马上就要搬走了，这是我在札幌最后一天的旅行，跟我一起来吧。你有自行车吗？